刘齿香让场，姐妹啊！现在是活动啊，拍3根给2根啊，到手就等于5根啊。我烤的是木耳鸡蛋的和酸菜的，这2口味我都超爱吃啊。我特别喜欢的是蒜香酸菜、木耳鸡蛋，还有新口味香辣金针蘑的都嘎好吃。那我们现在，这边鸡蛋可多了，我就是喜欢烤这种皮焦焦的。你们就收到货啊，空气炸锅200度啊，烤个20分钟、30分钟，然后上边扎点眼儿，它就不会烤爆了。烤这种皮焦焦，可好吃了。今天要加班会晚点回来，你别等我们啊。你把电话给月月，我跟他说两句。月月，这粉条可真的了。你在家里乖一点啊，好好做作业，然后听奶奶话啊。知道了，告诉妈妈尽量。